大家好，我是阿金，今天到我的虾稻田里面来了。看我这个虾稻田有5亩多，已经加了水，青苔有50%，风吹不到边上，因为稻梗把它挡住了。我想了一个小小的办法，把这个青苔推到一边，然后再打捞，那样会快一点。看我设计的一个方案，这是我设计的一个方案，用一个耙子，然后一根竹篙，竹篙上面穿一个虾笼，然后就这样推着青苔。我这个竹篙比较短一点，如果大家有长一点的竹篙，可以搞个10米8米长的，我这个竹篙只有2米多。我就在这个水里面，然后就这样推吧。今天一个下午，看能够把它推多少。你看这个竹篙浮在水面上，笼子还有个20多公分，刚好就这样一路推过去，还不错吧。青苔长得太多了，再不打捞腐烂了，水都变黑了。在水里面干活，怕把手机掉到水里面去。捞水草的时候发现了池塘里面一共发现2个鸟窝，划过去，我看到一个鸟蛋了，就是那个水鸟，特别讨厌，之前刚刚捣毁了一个窝，现在又发现2个窝。咦，这个正中间还有一个蛋，这个鸟吃龙虾特别厉害，开始下蛋了，只有一个蛋。哎，这是吃龙虾的水鸟，它把窝修在了水花生上面。这个鸟蛋看没有，这么大一个底座，小小的一个蛋，打包带走。这么厚一个鸟窝，哇塞，看5-6斤重。它的这个底座，它这个底座好厚啊，太结实了。这里还有个窝，这是捣毁的第3个窝了。哎，哇，好厚啊！哇，一直到那个底下都有窝，这么大一堆。好了，今天捣毁了3个鸟窝了，偷吃龙虾。很厉害。